播出，其实原本非常热闹的基隆庙口前呢，但是今天由于受到中台插红影响，很多店家都像是这样子，预期心里今天台风会受到很大的影响，因此是干脆就选择不开门了。但是有营业的店家也说，今天真的是整个生意落差很大了，几乎是没有客人上门。来听一下稍早访问。我这样对客人会比较多啊，你下雨天又台风天，大家都比较不想出门。今天大概要几成了？少蛮多的，对，少蛮多的。以前中午的时候是这边都坐满满。对呀，对呀，对呀。那今天会担心说再晚一点，基隆那边下雨会越来越大吗？气象有报告说会大一点啊。啊，我们是看情形啊，如果风雨太大，我们就会也是会打烊。少很多啊，应该有少八成左右。你就要少这么多？对啊。那目前你最感受基隆这边风雨呢？风雨还好，可是高速公路上风雨还蛮强大。好，老板娘说今天生意至少现在已经差了一半以上，原本中午时间呢几乎是坐到没有位置，而且客人要排很久，但是今天呢几乎是没有客人。而又来从台北过来的这个民众也说了，原本平常来这个基隆庙口呢几乎是人挤人，但今天呢就是空荡荡的，就是因为受到这个中台这个长虹的影响呢，在下午的时候呢基隆会越来雨势和风势会增强，也提醒民众台风天做好防台准备。镜头交换直播。好，谢谢子阳，来自基隆庙口夜市这边的最新连线报道。